Hello， 大家好，我是小卷哦。我们接下来开箱呢，是这几年政商名流相当喜欢的一台，他们都拿来做保姆车的 Toyota 第四代的 Alpha。而且啊，这台车其实台湾几乎是跟日本呢同步呢就上市贩售了。我们在六月底的时候，大概六月21号的时候，台湾跟日本在同一天晚了2个小时。就发表这台全新世代的豪华 MPV 哦，那它跟上一代比起来呢，虽然说他们都是维持这种MPV 的相似 MPV 的身形，但是头堂他们把车长加长了 6.5 公分，车高加高了6公分哦，希望呢换来更好的一个车室空间，为的是什么？为的就是后座老板们的舒适度。来，话不多说，赶快来开箱这一台全新世代的豪华 MPV 哦，走。那我们从外观来看起哦，其实在前后两个世代呢， Alpha 他们都维持了这很大面积的水箱护罩，而且也有这种很像榴莲啊还是菠萝蜜似这种一块一块的这种非常霸气的车头造型。但是在新一代的车型里面呢，他们把头灯跟昼行灯整合到了水箱护罩里面哦，你可以看到头灯在这个位置被水箱护罩整个轮廓给包覆起来，然后昼行灯啊设计到跟这镀铬饰条相当接近哦，就在一个一个的往外面延伸下去，其实你会让这台车有一种更往外面扩张的感觉哦。因为呢 Alpha 这种车，这种日系 MPV 他们大部分做的比较瘦高，但是透过这样的线条设计呢，可以让整台车往横向的发展，看起来更为稳重。那其实跟上一代比较大的不一样，其实再来到它的车侧哦，车侧呢，它的我们刚才讲到了车长呢，它加高了6.5公分，但是轴距维持3米的不变。这样的结果呢，让整台车看起来的比例更长了。他们也设计了比较低斜的 A 柱哦。那由于是 A 柱比较低斜的关系，所以在这个地方设计了大面积的三角窗。你坐在车子里面的时候，左右两边的状况呢，都可以从这个三角窗来去做观察，提升你在行车上面的安全性哦。那也不会因为比较流线的这个设计呢，去挡住你的视野。另外比较大不一样是在这个 B 柱的设计，上一代的 B 柱设计你会看很明显的会有一个倒梯形的窗框在这个位置，但是呢新一代他们用了一个像是 Z 字形的这个线条呢来去做一个呼应上一代的设计，但是又做出了不一样。不止这样哦， Alpha 专属 logo 也从车头移到了这个位置来，所以你在开门的时候就会知道说这一台的一样是一台不一样的 Alpha。 但我觉得在车侧的设计上面有一个地方是让我觉得比较特别，你可以看到他们在这边弄了一道线条往后面去做延伸哦，然后呢你从后面看回来，其实在前面也有一个往下延伸的线条，很像豪华游艇般的设计哦，让这个样子有两道波浪在侧边这样子往前延伸的感觉，相当的动感哦，也可以看到他们日式这种比较细腻的设计手法。另外呢车尾啊也是我觉得一个蛮漂亮的地方哦，跟车头一样呢，他们用了比较大面积的这个 LED 灯组去铺陈在它的车尾，然后他们有一个镜面的底座来去凸显 Alpha 这台车的车名标识，让它可以浮现的出来。另外呢，你可以看到这一颗一颗的灯组就是在呼应车头，我们刚才看到直接镶嵌在水箱护罩内的昼行灯，又创造一个飞翼的效果，让它往外面有这种渐层的效果往外面扩散哦，一样可以达成呢，让整台车的视觉往外面延伸的感觉，让这台车看起来更霸气稳重一些哦。不止这样啊，现在很流行的流水灯也是一个它的标准配备哦，让这台车的科技感更浓郁一些咯。那因为它的车型整个放大的关系啊，轮圈呢也从上一代的17寸变成了19寸了，而且是双色的处理，非常符合现在消费者的审美观。另外呢，也因为轮圈放大关系，不会让这台车在车型放大之后显得头重脚轻，视觉上的比例更协调。而如果你坐在 Alpha 的这个位置啊，以前呢你可能会觉得自己好像是一个司机一样哦，帮后座的两位老板服务。但是新一代的 Alpha 座舱呢，驾驶座位置，这个驾驶呢可能可以享受到更多的一些科技服务，比如说正前方呢有一个12.3寸的全数位液晶仪表板哦，然后啊中央呢有个14寸的触控萤幕，这个呢我相信可能比很多人的平板电脑都还要大哦，这个尺寸的更大，科技感也更好，而且双区恒温空调啦，电动调整的方向盘，四向的双前座椅都是电动调整座椅，然后呢线传的排档杆，手机的无线充电装置，还有两组前面两组中间一组的 USB 的 Type-C 插座，都是它的标准配备。而且你在这个位置呢，包括后座的两张电动调整座椅，你可以把它设定到原始的标准位置，还有两个电动侧滑门的开关都在这个位置，
甚至是后座的头顶天窗的开关也可以从这个地方去做一些控制，等于你在这个位置呢就可以控制到整台车全车的机能，不需要移动到后面就可以帮老板设定成最佳的服务位置哦。而且不止这样哦，为了贴心这些驾驶座上辛苦的驾驶，这里还有设计了隐藏式的自备架，而且还为了这个驾驶的安全或是全车的乘客安全，新一代 Alpha 呢它标配的是 TSS 3.0 的这个系统，全速域的 ACC， 至中式的车道维持辅助，甚至呢还可以依照前车的路径去帮你维持在车道上，等于 Level 2这半自动驾驶辅助也是它的标准配备。而且方向盘上呢还有一个触控面板哦，可以让你的操作更便利。不止这样，驾驶座前面还有一个 HUD 抬头显示器哦，可以把车速 ADAS 的资讯呢都显示在你前面的投影在你前方的道路上面，让你呢不用离开道路的路况就可以掌握车况哦，驾驶起来也更安心更安全哦。我 Alpha 它最迷人的就是这两张后座哦，这两张Ultimate 的这个装独立调整的舰长席的位置，我们刚才上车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在 B 柱位置设计了很大一个车门把手，这就是为了让不同体型的人啊，或者是说不同年纪的人都可以方便的走上车门，你可以轻松的一拉你就可以进入到它的 Alpha 的车内里面了。那侧滑门的大开口当然也是一个帮助，在改款之后它这两张椅子我觉得真的是非常舒适哦，它不只有通风跟加热的功能呢，这边呢也还有一个杯架在这个位置，而且啊它的两张位置都是全电动的调整哦，包括腿靠，然后座椅的前后滑椅啊，还有椅背呢都是电动调整的，在中间的这个位置啊还有一只长得很像手机的多功能控制器哦，两个后座都有哦，左右后座都有，你可以调整包括后座的这个影音娱乐系统、空调，因为它有四驱恒温空调，然后灯光64色的气氛灯可以让你随时依照你的心情去做一些后舱的这个气氛调整哦。然后啊还有我们刚才讲到的座椅哦，座椅呢它除了说有这个前后滑移椅背角度，还有这个腿靠，还有椅面高度的调整之外呢，还有呢按摩功能哦，两张后座都有，都是标准配备哦，还有两个力道可以让你在开车途中哇哦更享受这段旅程哦。不止这样哦，这个呢这两张后座还有通风加热的功能，其实跟前座是完全一样的，前座也有通风加热，后座也有通风加热，老板呢不管是冬天还是夏天在这位置上都舒舒服服的。另外啊如果你想要处理一些公事的话呢，这里呢还藏有一组这个110伏特的家用插座、哦、还有一个 HDMI 的这个接口。然后新一代的 Alpha 它把后座的主要的控制功能除了说可以用这个类似手机的多功能控制器完整之外，它也设计了一个吸顶式的面板哦，上面整合了包括这个遮阳帘啊，左右的遮阳帘是独立的控制，然后电动侧滑门的开关，车顶天窗的开关它是左右两片独立的、哦、跟新一代 LM 一样。不过 Alpha 呢它比较早进到台湾市场、哦、如果你买 Alpha 可以提早享受到这样的功能。好，我们终于开到了新一代的 Alpha， 那它其实跟前一代相比呢，它用上了新一代的这个 TNGA 平台哦，整台车的车体刚性呢能够有一个比较大幅度的提升哦。比如说我们现在在压过一些比较路面不平的坑洞的时候，你会觉得整台车的紧实度其实是比上一代要再更好一些的哦，你觉得这台车的组装品质啊或者是扎实度都是更优异一些的，而且也会让你在经过一些不平整路面的时候觉得通过时候的车辆稳定性更好。那这一代跟上一代其实最大不一样在于全新世代的Hybrid 油电系统的植入哦，虽然说一样都是 2.5 升汽油自然进气引擎当作一个核心哦，但是呢它的这个汽油引擎呢在世代更新之后呢动力输出啊之汽油引擎就已经提升到188匹马力了，在改款前的汽油引擎呢是只有117匹马力左右，那扭力输出呢也来到 23.8 公斤米哦，整套油电复合系统的动力输出呢来到重效输出来到250匹马力这么多，再搭配这个 E4 的这个电子四轮驱动系统，其实它期望带给你的呢是一个更平顺
那更饱满的一个动力输出，而且呢还有更好的油耗表现。再使用四驱系统呢，让这台车呢在行驶途中，不管是我们刚才讲到的在比较恶劣一点的路面状况，或者是呢在湿地的时候，它可以有更好的稳定性跟抓地力，让驾驶 Alpha 的人还有乘坐在后座的乘客们都可以感到一个更安心更舒适的一个驾驭旅程哦。那在平均油耗方面呢， Toyota 他们的根据 Toyota 他们原厂的资讯指出呢，它的平均油耗可以到多少，每公升呢跑15公里，一公升平均15公里的平均油耗，那以一台车长超过5米啊，然后轴距到3米的这种大车来说，其实我觉得是相当足够的。那你在开起来呢，你也会感觉到这一套新世代的油电复合系统呢，让它呢可以有更平顺的一些驾驭感受，而且啊，它也有一个 EV mode。在电池电量充足的状况之下，你使用 EV mode 这台车就很像是电动车一样，它可以尽可能减少引擎跟变速箱的一些运作，让整台车的宁静度更好。后座的老板呢，不管是要休息或者是要办公，都可以有更宁静的一个乘车体验哦。总的来说，在新一代的 Alpha 身上，你可以感觉到它方方面面的进步哦。不只是说刚才讲的动力系统跟整个车体刚性，还有包括像是车内的一些科技配备，还有设计质感，甚至是呢后座的一个舒适度跟它的配备水准都有明显程度的升级。而且驾驶上面啊，已经不像是过去那种我比较像是一个司机一样的驾驭感受。在新一代 Alpha 上面，你可以有更多属于自驾的乐趣出现，因为它的刚性提升了，它的操控表现更好了，而且有更饱满的动力输出。所以啊，无论是自驾或者是你身为一个后座买家，在新一代 Alpha 上你可以得到你想要的满足哦。只不过啊，如果你真的心动想要变成 Alpha 的车主，新一代 Alpha 车主，在看到影片这个当下才来订车的话，根据和泰汽车他们的估算哦，现在下订的后车期啊，至少是2年起跳，因为今年度的配额已经销售一空，而且现在手上的订单呢，估计要到后年才可以消化完毕，所以你现在订车要2年后才拿到车。如果啊，你真的想要变成 Alpha 车主，可得赶快要去订购哦，或者啊，趁现在 L N 还没上市，就赶快找 Lexus 的业代，你才有机会呢晋升豪华 M P V 的车主哦。好啦，以上就是小卷我这一次对于新世代 Alpha 的试驾体验哦。虽然说今天的位置呢比较像是驾驶司机的角色，但是啊，如果你可以有机会拥有这样一辆车，我觉得你应该要好好体验它的后座舒适度哦。好啦，我们下次见，拜拜。电视王接线从电视萤幕飙上官网了，全球第一手车市报道。年底 Toyota 的全球助力照，我们现在试驾就满足你对车的所有想象。其他选段你也看不到吧？踩下油门，电视王接线邀您一起上线。